觉得第一次去公园点怕。我的线掉出去。你口罩没有带来啊？我拉好一点怕。我的妈！怕我。我差不多有走过，我走1年了。来，对对来。你签，我拿，这里你签我的。那毛毯要不要拿？毯子要不要拿？来，对对来，来。看到山鸡那个猴子哎，哎呦，应该不会啊，白哥每次在那边脚软掉。对的，哇，很高兴。上去。
边去那边，那边变成前面去。你看它尾巴不一样的，你看。尾巴也长不了。像什么？这边也是啊，来这边来。来，大力了，来，今天你要捉鸡呀，山鸡哈，哎呦，捉山鸡呀。山猪要挖那个蚯蚓，来这边坐来，对不对？来，哇，来这边来。早上就是给它跑一下，看到吗？来，喝水来，对不对？来，喝水来。哦，你看尾巴这样高耶！来，对不对？
可能是那个虫的声音，它很 relax。又是公鸡呀！不要紧张，你紧张它就紧张。你不要你自己走你的。听不到车的声音了，我们那边应该你都听不到车的声音。不可以，来。小片，那是谁？有觉得比较好哦，就像微微哦，微微留一点一点，这边一点，那边一点，哦，对不对？比较好哦。太累了，今天要走这样多了，去过那边再休息一下就可以。太累了。Right side. block 住了，在那个左边了嘛，边了，要走回去了，block 住了。来这边来，这边来，这边来。不要了，不要。榴莲。多吗？很多啊。肥料啊，good for nature。有没有？来，这边来，看你的鱼，你这边来抓鱼了，来这边来，大头鱼啊，这手也有，啊，
没乌龟，没乌龟。对，对对。自己下去冲可以吗？可以。这边没有狗啊，奇怪。哎，有一只小母鸡。直接去抓风机啊！哎，他来摘。没有生气。那是母鸡吗？没有母鸡，那是母鸡。给它上车。那边，走了，另外一边。这边，这边。他就到了，他就到这辆车了。那就那么近。原先来了。那这样拿吗？行，那这样了，从那边来。完了。